本周最后一个交易日，国际原油期货连续九个交易日的上涨可能就此终结。美东时间11日周五，美股早盘布伦特原油期货一度跌破 60.10 美元桶，刷新日低，日内跌近 2.6%， 截至发文日内跌幅收窄到 2% 以内。在周五欧洲时段触及日内高位 62.49 美元时，布油曾涨约 1.3% 铜，在美股早盘 WTI 原油期货也刷新日低，跌破 51.20 美元桶，日内跌约 2.7%， 发文时跌幅同样收窄。此前升破 53.30 美元刷新日内高位时，美油曾涨约 1.4%。 华尔街见闻注意到，国际油价急跌时并未传出供需方面的任何消息，美元走高可能是推手。美股早盘迎来了美元转涨，美元指数一度涨破 95.70， 日内涨幅超过 0.2%， 此前一度跌超 0.35%。 华尔街见闻曾提到，截至本周四，国际油价已经连续九个交易日收涨，周四当天收盘还创下了五周新高。路透报道认为，虽然周五油价回落，但本周仍有望总体累计上涨，实现连续两周内涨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本周三布油和美油收盘时均觉去年12月的52周低位上涨于 20%， 进入技术性牛市。从去年10月创四年新高到跌入熊市，国际原油只用了一个多月，而从熊市又转入牛市也只用了一个多月。